好的，欢迎收看版本升级挑战的第三集。在本期视频中，我们需要在三个版本之内找到村庄，并且建造一个属于我自己的家。漂泊了八个版本，连个家都没有，就非常的离谱。还请各位观众朋友给我点个赞吧，赞多的话马上更新下一期。前两期的话，我浪费了不少版本啊，目前已经是来到了 1.8 版本，如果是按照大版本来算，只剩下9个版本了，所以我得快马加鞭的建造一个家。在 MC 中玩生存，怎么可以没有家呢？看前面这一块地形，很明显是有问题的，我估计是版本升级过程中出现的小 bug， 呸，是小特性。众所周知 ，MC 没有 bug， 只有特性。感觉像是来到了边境之地一样，有多少人遇到过？是不是有点像？水下面好像还有一个空间，果然这是一个矿洞啊！等一下，我的狗子，我可怜的狗子，陪伴了我好几个版本，没想到是以这样的方式离我而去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带着你的意志找到村庄的。我感觉这地方就是一个分水岭，两边是完全不同的世界，这一块刚好也是草原，说不定就有村庄呢。我只能说有个锤子的村庄，跑了一天连个影子都没有，晚上怪又多，睡觉呢就得升级版本了。行，我选择睡觉好吧，只有睡眠充足才有精力找村庄好吧。现在是来到了 1.9 版本，这个版本最主要的是彻底修改了战斗系统，也就是我们现在非常熟悉的战斗方式，跳劈会有暴击，武器都有冷却时间，就打怪没有以前那么容易了，还添加了鞘翅。那么言归正传，目前留给我的时间已经不多了，如果半天时间内还找不到村庄，那我就直接原地造一个得了。地点我都已经选好了，就这一块地，现在的话先去挖些石头，顺便想一想要造一个什么样的房子。我的想法是房子必须满足以下三个条件，低调、大气、实用。观众们想让我造什么样的房子可以打在公屏上，之后肯定是会换掉的，目前暂时搭个歇脚点而已。好家伙，第一集还没搭完就天黑了，行吧，那就先睡觉。来到了 1.10 版本，继续来造我们这个低调大气实用的房子。这个版本主要是加入了一些下界方块和北极熊，其他也没什么大的变化。好的，房子终于造好了，怎么样，是不是非常符合低调大气实用这三个要点？大平层才是永远地神，我从来不搞花里胡哨的东西，一切都以实用为主。虽然看上去非常的简陋，但怎么说也是有了一个属于自己的家。观众们想让我下期做什么可以打在评论区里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我是裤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这里再插播一条消息 ，OK 了，兄弟们，全体目光向我看齐啊！我宣布个事儿，我和神老阿阳连1000分都没过，你们要有谁能过的，赶紧去试试，太难了，我连阿阳的头都没看到过。